看它只有巴掌大小，吸力可不小。今天给你们看这个东西呢，基本上有车的人隔着屏幕都能想象到它有多好用。它其实是一个便携的无线车载吸尘器，整体的体积非常小巧，但有12000帕的大吸力，不管是大颗粒的垃圾还是细微的灰尘都能清理得干干净净。最关键的是价格也不贵，不光车里，家里的日常清洁也都能用。